超级新人。早啊，你的车我得明天才能修好，开我的，爱惜点，他可是我的初恋。福克斯 RS， 运动街头组的性能钢炮，听着声浪就知道他脾气不小。快试车吧，好车手无论开什么车都能拿第一。车手都有点绝技在身上。来，趁着台湾没降，我们赶紧在热湾找找比赛，看看地图。我听说在热湾要打排位赛，都要去集会点。你想去那里啊？热湾有 CBAS 四个等级的排位集会点，先去 C 级试试。那里可是追击队画出来的地盘。追击队？
还以为他们不喜欢赛车。他们要的是死死的管住街头车手，不听话的都把车扣走。什么维护秩序、安全监督，想一大堆借口，实际背后有人在撑腰。我们街头车手才不会那么听话。等你混熟了，我介绍你去秘密比赛。车联盟体育馆里，每位车神都是从这里起步。这里就是排位集会点，闻到机油味了吗？热弯几乎所有比赛都能在这里报名，快开始比赛了，我帮你暖好胎了。第一场排位赛，可不要紧张。
我在等你，待会儿一起去福禄港。港口？你要教我开快艇吗？我要给你准备更多的车，拿到好车比开快艇还爽。真大方，还要再给我准备一辆好车。你比赛表现那么好，就该配辆好车。想一直赢下去，就需要更多组别的车，更好的车。跟我来。港口热闹吧？热湾所有的新赛车都在这儿。又来了一批好货，看看你手气如何。燃油跑车组的赛车宝马 Z4， 它的性能可不赖啊，你运气不错嘛。快打开导航，我带你回大本营，也是我爸留给我的车库。现在也是我们街头对抗追击队的地盘。我爸和我哥以前在热湾创办了热湾街头赛，可惜追击队把他关停了，还把他俩赶出热湾。只有我还留在这儿，街头赛成为了热湾的遗产，被我改组成秘密的地下赛事，那是恢复自由比赛的火种。可只有我这位技师是不够的，自由的街头需要一位领袖，速度的领袖，我看好你。我们目标挺一致的嘛，迎向整个热湾的事算我一个。咱们到了。欢迎来到我的车库，还算有模有样吧？超酷的好吗？你说什么见闻？当自己家。你能在这里做的事可多了，我这……看，你的车都放在这儿，可以好好欣赏。你已经拿到了运动街头组的福克斯 RS 和燃油跑车组的宝马 Z4。之后还会碰到混动电驱组和经典情怀组的赛车，他们都很有自己的特色。有了车库，离我的车神目标又更进一步了。那就好好打排位赛，提升段位吧。随着段位提高，就能去更高级的排位集会点。到达专家段位，就能去群岛区的 B 级；巨星段位，就能去湾港区的 A 级。只有车神才能进入高地山区的 S 级。
不过嘛，你现在的段位只能从热湾城区的 C 级开始。还记得我说的秘密比赛吗？它叫热力追踪，最自由，也是追击队最痛恨的比赛。可是最近查得紧，得停办一阵，之后我会喊你来。现在先来一把竞速赛，再赢一把，你的段位就能前进一大步。We'll be right back.